接着，让我们来关心山竹台风为台东所带来的影响。山竹台风外围环流是扫过了台东，强劲的风势在海边是卷起了好几公尺高的巨浪，夹带的土石堆满在台东市海边的出海口排水沟渠，造成了台东市涌泉运动公园变成了大泳池，让人无法分辨哪里是泳池，哪里是池畔。市长张国洲在闻讯之后也立即到现场勘查，同时表示，只要情况许可，会立即的进行疏通的工程。市公所的人员紧急在门口拉起封锁线，阻止民众进入园区。山竹台风虽然没有直扑台湾而来，但外围环流能为台东地区带来不小的雨势及强风。台东市涌泉运动公园的排水沟渠就遭到海水带来的大量沙石给掩埋，导致整个园区内淹大水，完全分不清楚哪里才是泳池。市长张国洲闻讯后也立即赶赴现场进行视察，并表示只要天气许可，就会立即进行修复工程。面对此次的山竹台风来临这次真的虽然暴风圈没有直接到本岛，但是它所外围的我们海浪真的太大了。长期以来因为海水倒灌的问题让我们真的非常头痛上个星期三我们有做过清淤的动作，但是因为海浪真的太大了，我们在清，但是那个淤沙还是把我们的出海口堵住了。目前我们的紧急措施就是把我们的涌泉先暂时封闭起来。我们现在立即要处理的就是要把这个淤沙再处理，但是目前因为海浪太大了，我们开口企业的厂商因为有危险性，我们没办法立即在这边施工可能下午我们海浪稍微退了，我们就会把这个所有目前我们所看到的淤沙，我们的出海口这边，我们的衙门这边。闸门这边我们都比较清干净我们一定会尽最大的能力来解决这个问题，最快的效率、最快的速度来把它完成。因为目前仍受到山竹台风的外围环流影响，复原工程仍需等待天候状况许可时才可动工。也吁请民众这段时间不要到涌泉公园，除了避免影响复原工程及发生意外，也让涌泉公园可以尽早恢复以往的样貌。记者陈继麟台东市报道。